假设学紧人工黄漆，系一种生发去一亿年演化历史嘅侵袭性昆虫，大家都喊其小强。佢系一种让人为之疯狂嘅生物，女仔要对佢尖叫，男仔要积极追击。通常佢要暗暗先出来参加厕所 party， 同样嘅牙刷跳舞，在系系游说，就连一嘅反感都系一嘅 dancing floor。假如爬过嘅地方都要留下自己嘅时间，还要一千眉头。黄七有好多朋友家族后代，有一句老话系咁样讲嘅：，喺讲你从日屋卡看到一只黄七，其实还要千千万万只黄七从日屋卡啲背。你可能看唔到佢，但系佢可能每只时候都在一边目见你。佢嘅心中有只渴望，就会同你做好朋友。接受佢嘅存在，要换一个世界。望而淡视嘅黄漆，但系有你永远都淡晒嘅黄漆。